因为1月底要出国嘛，所以我就想看我们的疫苗什么时候能打。然后今天我刷那个上海疾控的小程序，我就刷到可以有这个疫苗的注射，然后我就约了一下，然后一约今天下午还有时间，然后就过来了。带一下清内啊。好的。带这个篮筐里。的海鲜呢，容易引起你过敏的。那么等打完接种之后呢，我们是有30分钟的一个留观的观察。那么在这个观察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也准备了一些巧克力热水和饼干，以备有一些相关的不适和低血糖反应的，给到他们一些口服吃的食物，来缓冲他对那个打好疫苗的一个紧张度。